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渐持续的接近，这些地方的风力会更加的增强，雨势呢也会更加的剧烈。我们要特别提醒，在台风眼通过的时候，会短暂出现风雨暂歇的情形，但是台风眼通过之后，另外一侧比较厚实的强对流移入，又会带来另一波非常强烈的强风以及豪雨，这是要特别提醒大家的。这个台风预计会在明天的凌晨从中国的华南登陆，随后逐渐远离台湾，因此今天一直到明天凌晨会是台风影响台湾、澎湖跟金门最大的时候，而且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，降雨的话也会由东边往西边逐渐的扩展。最大的降雨呢，预计会出现在今天的下半天。除了东半部之外，在嘉义以南地区也会陆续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。那随着台风逐渐向西移动，台湾本岛降雨预计会在晚上开始有逐渐减缓的趋势，但是澎湖跟金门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都还是容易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发生。总而言之，目前一直到明天清晨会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大的时候。
拿绳子，有绳子给他。哎，不敢不旅馆能。喂，我那个这件事，我那这件事，喂，喂，你赶快跑过来呀！赶快过来！辛苦了。